枸杞，卑微微，卑微呸。你瞅你那个熊样，还我被推，我们怎么被推了啊？你再整两句词儿，把这辈子你会的词儿你都整出来了。整出来呀、啊！好好啊！告诉他，你找我是有大事的。大事儿？跟他说什么大事儿？我告诉你，可大的事儿了。大事儿！我闺女一会儿来，她闺女带我去买衣服。不是不是不是这个，不是这事儿。啊，什么？你闺蜜来干什么玩意儿？啥事儿？你闺蜜来干啥呀？闺蜜来，这是车位给她留的吗？一会儿她陪我买衣服去啊？不对，你不是跟我说这车是给你留的吗？你不是有大事吗？关乎你的形象，形象。买衣服不就是形象问题吗？那还有隐私呢？外面的衣服是形象，里面衣服不是隐私吗？那也不对呀，还关系到咱们社区的安全。那我买完衣服，我一高兴，是不是得喝点小酒？那酒一喝多了，我们小区安全还能有吗？不是，那还关于我个人的安全呢。我每次喝完酒都作谁？我呀。对呀。那不最关键的还有一句话吗？最关键的就是说关乎到你的人生还能挺多久。那你都不让我停车，那我就去买不了衣服，买不了衣服我就喝不了酒，喝不了酒我就倾诉不了，不能倾诉我的人生还能挺多久。那还有否则的？否则。否则我就把车停外面去了。停外边去，停外边去，马上停外边去。小梁，告诉你，黄小黄，停外边去。小梁，你劝劝他呗。小梁，回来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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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来来来，激动啥？我别激动，这说的都是事实。来来，看，赵，停，听我的，赵刚子，看我啊！哎，你说我来的及不及时？你说我来了就把他这个套路给识破了。对对对，要不然你说你得犯多大错？是是是，谢谢谢谢，赵刚子，喊到啊！赵刚子，到，这个事儿错没错？错。这个事儿办的对不对？不对。哈，我聪不聪明？你聪明。你傻不傻？我傻。来吧，那就面向我啊！刚才还冤枉我了，是不是？啊、正确的说出那三个字。哪三个字啊？对不起，没关系。我说我啊，跟我说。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啊、那个小脸啊。今天真的谢谢你啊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对不起，赵经理，没事，我告诉你啊，黄小华，这个车位没你的份儿，听见没？你怎么出尔反尔呢？你怎么还说瞎话套我呢？你们根本就不懂啊！我一个大龄单身女青年，我的世界你懂吗？你有什么？你有爱，有家，又温暖。可我呢，有的只有空虚。